周围的温度呢34.8摄氏度，吹出来的风呢只有24.7摄氏度啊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是小贤，今天呢又来整活了。这是2个水冷头啊，还有1个冷排。最近呢天气呢越来越热了，打算呢用冷头跟冷排呢做一个制冷的空调扇啊，给这个炎炎夏日呢降一下温啊。那么废话不多说，马上开始整活。制冷的话，肯定需要冷源或者制冷源，对吧？这里呢，我用的是冰块啊，刚刚呢去买的1箱的碎冰块，花了一些时间呢，我用3D 打印呢打印了一个箱体啊，这个呢就是冷源交换的一个箱体啊。这个箱体的话，这个外壁的话，我打的是空心的，这样子的话可以减少这个冷源的这个流失啊。给这个冷排呢连接上这个循环的这个水管啊。为什么要用2块这个冷排呢？这样子的话，其实可以增大它跟这个冰块的接触面积，对吧？然后呢，那个制冷效果的话，应该会好不少。这样子，冷头上面呢，我蘸了这个双面胶啊，然后呢，通过这个双面胶呢，将这2个冷头呢给固定在这个箱子的这个底部啊。这个盖子上面呢留了2个孔，就是给这个冷循环水管呢给从这里伸出来的。然后呢，现在呢用胶水呢把这个冷排呢给固定在盖子上面。这个盖子它是可拆卸的。这里呢又装了一个12伏的水泵，这个冷排这个风扇呢也是直流12伏的。然后呢将这个水泵呢连接这个管道，这个水泵是用于这个循环抽水用的啊。这里呢用一个 PD 的诱导啊，诱导出12伏啊。然后呢，我打算呢用充电宝呢来进行供电。这个循环水呢我已经加好了，现在呢试一下看能不能工作。水泵跟风扇呢都正常工作了，可以循环交换这个能量了。冰块呢已经加好了，今天的气温的话，我感觉应该有个30几摄氏度啊。看一下它的制冷效果。接通电源了啊，测温枪，周围的温度呢34.8摄氏度，吹出来的风呢只有24.7摄氏度啊。这个制冷效果的话挺强的啊。来看一下在室内的制冷效果，现在是有风出来的，很凉快啊。桌子我看一下桌子的温度，29摄氏度，29.9， 30摄氏度了。吹出来的风呢只有23.6摄氏度，这个制冷效果很舒服，很强啊。说实话，它的制冷效果的话还是蛮不错的，大概呢吹了5、6分钟的空调了。现在呢，来看一下里面的冰融化的怎么样了。现在是固液状态啊。刚才呢，我把这个孔呢给堵住了，不然的话它可以排掉一部分的水。哦，里面的水很冰哦，但是呢，挺费冰的。1箱的冰的话，感觉也就顶个10分钟，应该就全部把它给融化完了。但是玩一下的话，还是挺好玩的。